Hello， 大家好，这是 Dreams Bloomer， 我是 Mickey。我在回到台湾的时候呢，其实那个时间点有做了非常多的工作。那个时候有做 SOHO 族，有开一家设计公司，有做一个服装品牌，然后以及开一个店面，专门在卖画跟饰品。那在这么多同时做这么多事情来讲的话呢，等于是我一方面是做一个店家老板，然后要每天的买卖、进货、出货等等，然后以及要管理店，然后以及我还要做设计公司，等于是老板或者是一个 PM 的角度，然后销售的角度，甚至衣服品牌来讲的话呢，可能因为有投资方，所以可能要回报投资方啊等等的。我觉得在做这么多事情的时候，在同一个时间让我去回忆，我会发现说，其实赚钱是真的非常不容易，特别是在台湾。原因是当我在做这么多事情的时候，我会同期的去分析，是说哪一件事情我花了最多的时间，我花了最多的心力，以及我花了最多的专业，就是我之前在学校啊锻炼出来的这个画画、设计等等的技能。回头在想是说，我做这些事情之后累积起来，这个社会会经过公司，然后回报给我一个额度，那简称就是可能是你的专案费用，或者是你的薪水，怎么算都觉得非常划不来。所以我会觉得说，哇，在台湾工作其实是蛮困难的。那特别呢，我为什么会这样讲的理由，也是在台湾这一段，如果把它撇除到旁边来讲的话，我曾经有一个阶段是在美国工作的。那美国有在好莱坞，有在电影工业，有在电玩工业，甚至有教书，这4大类别里面都做了好一阵子之后呢，我会发现回到台湾来有一个公式，就是我做的事情呢是要耗费4倍的时间，以及我得到回收的价值是1/4，所以我的价值总结就是16/1。这个数字是哪里来的？假设你有一个杂志，它是在台湾，发行量是2万本。台湾2万本，然后在美国它是同类别哦，它是30万本。你看看它到底有多少倍数的差异？15倍。相对来看，假设你是同样一个品牌商，我发给他跟发给他，同样的品牌商，可是因为它的页数都是一样的，可是因为它的发行数量不一样，所以导致说这边的预算规模跟这边的预算的规模是完全不一样的。那当你是一个 service 供给这边或供你这边来讲的话，你所得到的钱的回馈当然就不一样咯。这边钱跟 budget 比较多，所以他可以请可能5个人，个个都是专业的来做这件事情。那因为它的贩售量比较小，所以它的 budget 也比较少，所以你在做的事情可能是1个人要打5个人，你的专业度也会变得比较少，钱也会比较少。这就是我分别做过不同产业别之后，我的感受是台湾的确比较难赚到钱。如果要突破这一点的话呢，我真心的认为非常重要的是要学英文，或者是你如果要做日本市场也是没问题，但你要学日文。所以呢，语言这件事情多了一个语言，多了非常多的门去衔接。那我会认为英文是一个最好的方式，因为欧美非常多国家你都可以，因为你懂得英文，所以你可以串接出去非常多的地方，有更大的工作机会跟可能性。那相对的，因为他们的市场性是大的，所以同样的，你在台湾所学习的专业度，如果透过一个语言衔接放射出去的话呢，其实它会有非常多的倍数上的回增。上一次有跟游戏公司的老板 Alex 有跟他聊过，那他有说，在台湾顶尖的游戏的 Art Director 可能6万到8万，可是呢，在美国来讲的话呢，同样的经验值类别可能是15万到30万1个月，这就是市场规模大小跟它的倍数大小差异所等。那我们要举个例子来讲，万一呢，如果你是在台湾，可是你能够想象你1个月是15万或者是30万吗？你根本活得像在天堂一样嘛。大家需要用几种维度来去想，怎么样让自己能够衔接。第一，学习一个新的语言，那不管是日文或者是欧洲语言或者是英文。第二，你需要好好的在 LinkedIn 好好放你说的工作里程跟讯息，这样子
因为它是全英文化，然后在国外超多的公司都会去看这一个平台里面的履历的资料，你就更有机会去衔接出去。然后第三，你在一个专业的平台或个人的网站好好记录你的作品，也是中英文或者是多语言，这样子你的机会去衔接出去才会有。那我这边提供几个国外常用的，比如说像 ArtStation。那 ArtStation 来讲的话，是概念艺术师常常会去使用的。还有你可以用 Behance。那 Behance 来讲的话，会是偏设计师会比较常态去使用的。那你如果想要让人家乱找到你的话呢，你可以放在 Pinterest 上面。这3类呢，如果你都全部都好好的放上去跟经营跟更新它的话呢，相信你的机会去衔接到国外机会会大很多。很多人常问我说，Mickey， 那大陆呢有机会去大陆呢？因为我不需要学新的语言啊，它同样是中文啊，我直接就可以衔接，我就可以过去啦。我有花一点时间去那边研究，以及实际在那边做几个案子，然后也被飞过去做几个专案。那回来之后，就是以我个人而言啊，我比较不习惯那边的文化。文化是指我个人没有办法喝酒，我也不抽烟，所以实际上在那边我的成交率其实是非常低的。那边是一个酒肉文化的地方，所以你必须要有一套方式，他们的文化的方式才能够跟他打成一片，然后跟他们衔接。那因为我个人来讲我没有，所以我就丧失这个机会，好好在那边发展。但是我有听到一些朋友都是这样分享的，一旦你去了之后呢，你可能很难回来。这跟市场规模有绝大的关系。你到那边去，假设在台湾的时候，老板给你是一个10万、50万的预算，可是到那边他给你是一个500万跟1000万的预算，做同样事情的东西，是不是就完全不一样了？那因为它的市场很大，所以你要学习的就是非常广度跟市场大的布局。策略执行跟在台湾比较小规模是不大一样，所以等到你过去之后，你的视野跟你做事方法跟带的团队都被放大之后，你非常难再回来之后又萎缩成一个打5个、一个打10个的这样的一个状态，或者非常小的团队。你在做的事情，你也必须思考是说，你的薪水可能会减半，或者是变得很少。原因是它的市场规模大小没办法回预。那你既然做不大这个市场，那它又很难跨出去。台湾以外的话，如果某些事情如果很难跨出去的话，那就很可惜了。所以一旦你出去之后，你会发现你会很难回来。这个是普遍很多朋友过去的，那目前还留在大陆的跟我分享的一些现况。那如果你从大陆回来的话呢，你可能会要花一点时间去好好的重新调整你的步骤。你会回来，我相信大部分是因为你的家人可能年纪稍微大了，你想要回来照顾他们，或者是你的家庭、事业跟小朋友，你想要把重心重新做个调整，或者是台湾其实它生活步调其实是相对很舒服的。那以你个性来讲，可能你希望这个舒服的状态，而不是像那边你是一只羊，可是你要变成一只狼，心态导致你会这样去做一个选择。所以回来之后呢，我觉得你可能要抛掉之前所学的，重新再找一个公司，它能够最大化的利用你的专业，然后以及授权给你，让你把在这边学的一些方式跟一些商业的架构，因为那边其实蛮先进的，有某些部分的确比台湾还要先进。那所以回来之后呢，找一个好公司，它有很大的能量，你进去之后，它也愿意让你去使用、去借用。然后把它做一个放大性的效果，我觉得这是我会给的一个建议。那至于如果刚刚要进入市场的新手的话呢，我会建议是说，你先听听自己的声音，判断一下自己的个性，自己是属于我想要测试跟玩很多不同的类别，这是一种。还有一种呢，就是说我想要好好只做一件事情，然后慢慢的去研究，把它变成大师，慢慢的钻研，然后像爬阶梯爬上去。没有说这是最好或这个是最好的，
这完全是取决于你的人生轨道，你自己的个性。你把这边的个性搬到这边，你也会很痛苦；这边搬过来也是很痛苦。所以先找到你的个性，找到你的兴趣，然后去找一家公司，它本身在做的事情是多元性，或者它很多部门，你可能可以做完1年或半年之后呢，你可以跟内部申请，就是放到另外一个部门去重新做个学习。那这样你会觉得很开心，因为你有碰触到很多新的技术思考，然后不断的学习，跨部门去学习。那另外这边来讲的话呢，它是一个大的部门，但是这个部门里面呢，里面有很棒的人才，所以你进去之后呢，你可以借由同才去学习，在那个类别里很精深的。那个部门是一个很大的部门，它有完整的资料库、完整的团队、完整的执行，这样你可以慢慢在那边深入的钻研。以下是我跟大家对于在台湾，虽然你不一定很容易赚得到钱，但是可以从台湾出发，经过语言衔接全世界，让自己的机会多非常多。你如果想要听更多的方法的话，在下面留言。我们下次见喽，拜 ，adios，ciao。